今天真的是吃肉吃到爽了。终于到放纵日了，和双胞胎妹妹到98一位的巴西烤肉自助，从开餐吃到闭餐，连吃4小时。看看我们回本了没呀？早上小摇好宝们，明天就过生日了，必须提前好好放纵一下，奖励一下老几。去吃个巴西烤肉自助怎么样？好久没吃了，特别馋肉。出师不利呀，一下楼就把腿给摔破了。好痛啊，必须好好补一补了。等他发肉的功夫，赶紧先去拿点好吃的。你们一定要记得一大早上顶门就来，这样所有炒菜都是热乎乎刚出锅的。这个糖醋鱼我真的超喜欢，有茶树菇，哇塞！红烧肉我就专挑这种全是皮和肥肉的。还有最爱的小甜品也是必不可少，但是最近在减脂嘛，咱就来一点点得了。哎，刚开餐这个炸的就快没有了，肯定好吃，但是我没有清空啊，还给人家留了呢。热菜小吃什么的咱们就先少拿一点，毕竟今天的主题是吃肉。谢谢。一来就碰上我最爱的烤肠蓝莓乳酪。都没电了，这点肥的大块一点，谢谢。哇塞，还在滴油呢，多来点吧。好多宝贝都说他这儿的小哥哥抠门不给肉，其实你们就放心大胆厚着脸皮要，一般要他都会给的。这个是橙子味的，我最喜欢了。还有最爱的红烧肉和糖醋鱼，哇塞，每一块都好肥啊。超级甜，它这个皮是那种焦焦糯糯的。而且有很多老人会专门挑那种瘦的，留下来很多肥肉和皮，刚好都被我给捡回来了，吃起来特别爽，入口即化，都完全不用嚼，可肥可肥，可甜可甜了。怎么能这么香呢？一点都不会腻。真的比我爸做的还好吃呢，这一盘下去刚好开胃了。一块要吗？哦，要，谢谢。鸡翅也要。这是什么呀？肥牛。要，多来点肥的。一会儿要是还有那个肥牛，多肥一点的再给我拿点来，谢谢。哇塞，今天真的是吃肉吃到爽了，感觉光这一盘就已经回本了吧？这个是什么？咖喱鸡腿。来一整个吧，谢谢。哇，必须先吃我最爱的肥牛。那个瘦肉也好嫩啊，完全不会嚼不烂。但是吧，吃它这种烤的牛羊肉什么的就要碰运气了，有的地方就很嫩，有的部位就，老筋肉了，比较锻炼牙口。啊，好香，满口都是那个牛油的香气，还带一股奶香味儿。哇塞，这块是纯瘦的。边缘都已经烤得焦焦脆脆了，有种在吃牛肉干的感觉。哇，太爽了！小烤肠，它这个皮好脆，里面一咬就爆汁儿，这里面全都是那种大块的肉粒，不是那些肉泥什么的。还好我有经验，多拿了2根。牛舌我要，谢谢，多切几块，切10块吧。给你来个烤肠吧。我们有牛舌了，看不上了。蘸点他这儿的番茄牛肉汤，原汤化原食。一口下去我就知道，还是要少了。有种在和牛舌吻的感觉，就它这个肉到你嘴里用舌头轻轻的一碰就要化掉的，都不用怎么嚼，好嫩好嫩。哇，感觉比高级和牛还香呢！天呐，这应该是最值钱、最容易回本的。如果你们是和我一样这种小鸟胃女生的话，一定要来了多点点这个。好爽！吃了半天还没吃主食呢，再来一张大饼。
一边咬一边滴汁儿，好嫩呢。它上面这个皮还是那种炒的外焦里脆的，像吃薯片一样。太香了吧！吃水可多了，就是这一个实在太大了，我这种小减肥女生根本吃不完。还好带了个好朋友能帮我分享一下，好吃吧？好吃坏了。拜拜。尊敬的审核员都是朋友吃的，我没有多吃，我就吃了点肉，没有浪费粮食，没有暴饮暴食。再蘸点番茄汤。好多小宝都说这种肉吃多了比较容易腻，你们一定要记得像我一样，一口蛋糕一口肉，这样怎么吃都吃不腻。天性永动机，这一口下去我又能战斗一大盘了。嘿嘿，这不是巧了吧？正好羊腿也来了。你们找小哥哥要羊腿，一定记得要那个带皮的地方裹满酱，而且是特别肥的那种，里面的肉就特别瘦，柴柴的，不好吃。知道为什么我要一直用手捏肉吃吗？因为这样有种自己是野人的感觉，吃的比较爽。哇塞，这块全都是肥边边，太爽了！太久没吃肉了，今天真是给我吃爽了。还拿了点这个小零食，脆脆的。但是吧，我记得上次来它里面加的是虾滑和玉米粒，这回怎么换成鸡肉了？千丝万缕虾变成千丝万缕鸡了。不行，今天吃的有点饱了，回去睡觉吧，剩的给朋友吃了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早呀，小宝们，第二天我又来了啊！是什么？肥牛。要，谢谢。茶树菇。它都是那种炸的焦焦脆脆的，像小零食一样，甜甜辣辣的。真好吃。知道我为什么要喝这个吗？就是因为冲着它这个杯子，他们这饮料杯都可小可小了，倒西瓜汁一次要跑好多好多趟，拿这个去就特别爽。等我哦，给一人一个。玉米多来点，再来点。这都要了。OK， 非常感谢。特别喜欢这个玉米，上面刷了好多白白的什么东西啊？应该是炼乳，一股奶香味儿。今天感觉非常的不对劲儿呀，也没吃碳水，怎么就晕碳了呀？最近不是减脂吗？正好我增肌，我帮你解决了吧？都是朋友吃的，我就只吃到这么一小块玉米。今天发肉实在是有点慢呀，都发了2轮肉了，终于让我看到羊排了，这个是我的最爱啊！这个还是那个带着脆骨的，好吃。好浓郁的羊味儿。你们一定要记得找小哥哥要带骨头的位置，这种贴骨的地方最香了。吃爽了，拜拜喽，小宝们。